上来一点，对，然后接下来下上下上下上，继续很好，就错了。好棒！好来，这个还蛮轻松的，这个还蛮轻松。这个要做3套。说你们没有做正确才不会酸。我都快折到头了，你在讲什么？折到头。你脚那么短，当然啦。对，一定要有运动到外面的肌肉才对。然后再反过来是。来，左脚预备往前，90度预备6、7，走下上2上3上4，加油，不可以用手帮忙。没有。这全部都用手。7、8，好，来休息，来放松一下。哎呦，这个时候可以用手了。对，好，那其实我们告诉大家说，做完这些运动也要做一些伸展，也可以帮助睡眠品质。多做这些运动呢，也可以把你的打呼状态呢减缓。好，我们刚才谢谢李敏李老师，谢谢。接下来要聊的食材。